新旧旧情啊，跨过鸭绿江，包汉平为国，我要去吃老家，就是包家乡。南山海鲜市场号称青岛民间的水族馆，不过这个地方不用买票。海那边的基尾虾哈，50一斤吧，好了就来这些行了。大棒，这个玩意儿怎么卖呀？10块钱一只啊。哦，密密麻麻的，我看着有点身上发毛。8K 出击 ，Happy 第一 ，Let's go。来啤酒。哎呦，今天刚开的通。哪天是刚开通？给我们20个盘吧。啊。知道怎么分吗？自己有个数吧。我的，都是我的。来。对。来。先放下吧，咱大冬天喝啤酒多凉文哥。咱今天喝白的，我要跟你们战一战。好。欧了，欧了，来。一杯满。继续美满，来吧，干了。这种海虾这个滋味绝对不是那种30块钱一斤那种淡水虾的那种感觉。看看就知道了，我跟你说，冷妹儿，我跟你说哈，我是他的翻译，英文气息有什么交流不了了，我给你翻译哈，我给你隆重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 ，it's my brother， 李连杰，李连杰 ，Chinese 功夫李连杰，你单身吗？你跟我说你单身吗？他单身吗？你说你用他的你。你单身吗？你是不是孤独一只、就是单身光棍儿。他问你是不是光棍儿。光棍儿，对。对，你看他说对。你跟他说我给他找个女朋友吧。什么？you are 给你找两个，找一个这个样的，就是这瓶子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戏剧英文没法弄，你知道吗？静文哥的，静文哥的英文吧，好不好？学到了，学到了。这个老啤酒屋，这上面带绳的，这都是人家的专用杯吗？我整天来给你拍片子，能不能给我准备个专用杯啊？可以。没有什么杯。对 ，OK，Yeah，Anyway，Anyway，、okay. yeah. anyway. You， 你不是我们 brother， 你是渣渣。